以前常常在讲这个新冠病毒，觉得它最讨厌的地方是啊，它不只影响呼吸道，它甚至呢会影响其他的地方，甚至会留下所谓的长新冠。理事长，你观察比较常见的长新冠大概是有哪些症状？比较常见的长新冠，大部分就是得到感染以后，就是肺部的不舒服拖得比较久，是，或者咳嗽，有时候咳嗽也拖得比较久。那胸痛啊等等，那有些人是就是所谓的脑雾，就是觉得好像是记忆力变差了，是。那甚至有些年纪大一点，他就觉得好像退化的很快，失智变得加速在进行，这些都算是。那有些当然可能就是会引起你原来有心血管疾病等等的这些问题，好像是变得比较不稳定。是。那当然也有得到感染以后的话，比较常发生这些心血管、脑血管的合并症，可能像心肌梗塞啦，像甚至脑中风啊等等。了解。甚至得到感染以后，比较多的人可能会产生血栓等等这些问题。即使轻症也会长新冠，对不对？是的。就是得到感染以后，因为人体的细胞尤其像内皮细胞，那内皮细胞就是血管全身的血管内皮细胞，内皮细胞的细胞膜上就有一个接受器，这就是跟病毒可以结合的位置，就是叫做 ACE2 的一个分子。那跟它结合以后，病毒就进去。那病毒进来以后，在人体容易产生很多免疫反应，所以新冠病毒感染很容易催化身体很多的系统，包括整个的血管系统，很多的器官都容易被引起一个发炎反应。那这个发炎反应常常它的效果是长久的，它不是说只有短短的这几天而已。所以预防它的感染，或者它的感染及早治疗，自然而然也就会降低这些长期的后遗症啊等等。